开始，先把螺丝拆掉，螺栓拆掉，个人的螺栓拆掉。拆掉内肉角螺栓。然后取出阀杆和调料箱。使用吊环旋到阀杆里面去，直接将阀杆吊。好，进入垫片在这个位置给它取出来。进入垫片没有，那个阀门在这里，进入垫片放在这里。进入垫片在这个位置，进入垫片是在这个位置的。进入垫片取出来，然后帮新的进入垫片放上去。先装进入垫片，然后再装欧运圈，帮欧运圈给它装上去。欧运圈装上去。阀杆对着这个槽，这个底部的这个槽对着这个槽。好，再装调料箱。使用平面将调料箱打进去，两边的力要均匀的打，不能。好，装好调料箱。拧螺栓，把那个角度拧紧，对称紧。将连接盘的孔。你也录音。可以把上面磁台先拆掉，然后对，对好对。将平键装入。你这个放在这边打这个，现在放的是关位，你看没有？关的位置，然后将这台平装回去。那如果紧的话，有个要调更松。你先对称几下吧。